床上去洗漱一下，时间也不早了，马上8点钟了，还有800多公里。这边早上一起床，广西哦，已经很明显的气温比广东的气温低了很多了，早上起来冷了好多了。出发了，朋友们，在服务区简单洗漱了一下，就得赶紧往贵州那个方向跑了。虽然不赶时间，但是我也想着能够早点送过去是最好的。为了赶时间，早餐都不敢在服务区吃，在服务区买了一个大玉米棒，8块钱，故意贵一点嘛，吃点垫肚子先。这一趟出来流浪有点失算了，只记得带衣服，忘记带被子了。我刚刚才进来广西这边，就发现了这个气温真的低了好多了，一个晚上都没怎么睡觉。我不敢想象去到了贵州那边，我这个被子到底能不能扛过去。实在不行啊，去到贵州那边得赶紧买一个厚被子了，别到时候去到那边钱没赚到，又把自己身体搞垮了，那真的就亏大了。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啊，行万里路啊不如买一辆货车来跑天下呀，走最美的路，看最美的风景。兄弟们，现在我是在上空高速的广西核磁段的，这一路过来呀，各种各样的形形色色的风景呢，真的是看得我美不胜收啊。我感觉这一趟的贵州之行啊，太值了，我都不敢想象了，我在广西都遇到这么好看的风景了，去到贵州那边大还得了了吗？面对当下现在的货运的价格呀，没有路上的美景能让我这糟糕的心情稍微平复了一下下。之前的我只知道窝在广东珠三角地区倒倒短，现在啊，我终于是走出广东了。走出广东我就发现了外面的风景是如此的好看，所以这一趟货出来啊，我并不打算着急的回广东了。如果说有机会的话，我打算做一个全国漂的四米二，大家觉得我这个想法怎么样？好，距离目的地还有537公里的时候堵车了，前面的车全部顶在那里了，有些司机啊已经下车了。这是跑了这将近700-800公里以来哦，头一回啊遇到堵车了。那也没办法，遇到这咱们就只能慢慢等了。可能今天晚上呢去到那边的时间有点晚了，一会咱们得跟收货人那边报备一下，别到时候人家那边等急了，那就麻烦了。动了动了动了，停了不到5分钟，还以为要堵很久，结果他竟然车动起来了，也不知道什么情况。导航上显示的是左边的车道有异常，也没有说是事故，但是我看到左边这边摆的水沟桶一路都是有修路的，应该是在那边维修道路。各位贵州欧洲兄弟们，到贵州啦！早上8点出发，到现在马上12点钟了，终于是进来贵州的地界了。来到贵州这边了，我就开始担心这个路况了。现在目前来说，路况都还是一切良好的。早上出发到现在啊，一口气干了400多公里啊，来到贵州的第一个服务区啊，叫做新寨服务区啊。听说贵州这边的水是免费加的，正好啊，现在已经进入贵州了。我检查一下我车的那个淋水系统有没有正常的工作，如果不正常工作，来这边跑山就有点麻烦了。咱们看一下车的淋水开关，在这个位置啊，咱们把它点上去，看一下它几个轮胎有没有出水。这边的轮胎是没问题的哦，水已经出来了。咱们再看一下后面的轮胎，这边的轮胎也是没问题的，看一下后面的轮胎，哦，那边也在出水了。看一下这边，就是这边有点麻烦，出水有点小，不过也有出水的。现在咱们把那个水箱的水也加满先。来之前就有朋友跟我说了，贵州这边的水是免费加的，但是啊，你要自备水管。水管这不就巧了吗？我的车上啊，不只有水管啊，而且啊有两种水管，这个是大一点的，这个的话是稍微细一点的，因为它这个加水的方向在左边，我的水箱在那边的，两根水管加起来应该是差不多的。我还想着用两根水管接的，结果我发现了，直接从下面穿过来，一根水管就行了。我们把水箱的气排在这。早就听说贵州这边所有的服务区加水都是免费的，直到我今天过来这边体会了一把，
才知道啊，加水是真的免费的。加水虽然不值什么钱了，但是贵州的高速它既然做到了给所有的货车司机啊免费提供加水的服务，兄弟们请给贵州的高速点个赞。这一路过来啊，让我看到最多的路标是就是我现在右手边的，要么就是显示长下坡多少多少公里，要么就是长下坡多少多少公里。所以说马力小的车来贵州这边跑的话一定不要拉重货，我这一趟货也还好，不到三吨货，像我爬这种上坡的路还能跑个七八十迈，如果说拉重货的话那就不好说了。历经12个小时还有22公里咱们就可以到达这次的卸货地了。我的个妈呀，现在是浑身难受啊。今天啊除了下车加油我是一刻也不敢停，我就怕去晚了他不给我卸货又给我耽误到明天啊，我就很恶心了。所以说啊这一路还是配得上我的千岗万岗的。刚才打电话过去约了，他说今天晚上可以卸货。到了到了到了，终于到前面下高速的地方了。这一趟货是在贵州遵义的习水县这边卸货的，所以说啊，这个下高速口的名字也叫做习水收费站。刚开始接单的时候，我看了一下地图显示，我以为啊这边是一个非常非常小的小县城来的，但是啊，我下了高速一看呢、啊，我的个妈呀，这个县城呢、啊、太繁华了，而且我刚从高速口出来，就看到路两边呢、啊、全部挂满了各种卖酒的广告，后面我才一想，哎。贵州茅台不都是在贵州这个方向吗？后面我才想起来呀，我这下子可是来到了贵州茅台的基地了，不知道在这边买茅台会不会便宜一点呢。晚上的8:41终于是可以到达卸货地。哇靠，来到这边太冷了，我刚刚看了一下那个温度，现在这里晚上只有10度啊，我就穿了一件这种卫衣啊，扛不住了，赶紧叫我的蛇皮袋里面拿一个厚的羽绒服出来，不要冻得我瑟瑟发抖。哎呀，先把羽绒服拿出来说说。刚到这边，老板就喊了4-5个人过来这边一起卸货。这一车货应该花个10几分钟就可以卸完了。这一趟出来贵州啊，我就不考虑着急的回广东了，反正哪里的单合适，咱们就往哪个方向跑。如果说西藏的单合适啊，咱们就来一期西藏之行啊。不知道有没有朋友帮我介绍一票西藏的货呢？好了，不说了，朋友们，卸完货啊，我得出去好好找个地方休息一下了。昨天晚上因为太冷了，就睡了不到3个小时，我得好好补一觉，明天咱们接着继续干就完了。